小姐的冻疮又复发了，今年好像肿得更加厉害了。果然有些事，一心想忘也忘不了。就如这冻疮，年年都复发。 这双手长满了冻疮，红的、青的、紫的，小姐你看，这红的是珊瑚，青的是绿玉翡翠，这紫的是紫英石。奴婢刚入宫的时候，只是一个做洒扫上的小宫女，也是新进宫嘛，难免受欺负。冬天给姑姑们洗衣裳，冻得一手都是冻疮。哎，那时候，纯元皇后还只是雍亲王福晋呢。 进宫给太后请安，看见了奴婢的手，说：“真可怜，手都冻成这样了，怎么还在洗衣裳呢？”后来，这内务府才把奴婢调去干别的活儿。好在那个时候有做粗活的底子，要不然现在还真伺候不了娘子呢。我来帮你吧。哎，皇妹妹，使不得。哎，温大人。 你怎么能干这么粗重的活呢？我只是一个修行之人，有什么不能干的？够了够了，今日用的水已经够了。今日的水，难不成你每日都要这么辛苦吗？所有事情亲力亲为，这算什么？小姐和我们每天都要自己亲自砍柴烧水。 洗衣煮饭的，我和锦溪倒没什么，本是应该做的，只是可怜了小姐的手，没什么。给我看看，哎，温大人，我来吧。 敷一下，我来吧。我来，我出宫这些日子，梅姐姐好吗？龙月好吗？你答应过我的，会为我照顾他们的。贵人和公主一切都好，贵人放心不下你，让我设法来看你。他们好，我就放心了。我也没有别的本事，你让我照顾谁？ 我便拼命去照顾就是了。多谢。你我不必言谢。今日的药也就这些了，你先将就着用着。改日我会再送一些好的来。多谢。手脚都利索点，快点把店里和寺外都打扫干净了。 这个时辰才砍柴回来，一位偷懒去了吧？把桶拿过来，去，把大殿的地擦干净去。擦地这活儿最折磨人了，腰不能直，头也不能抬。这大殿地方又大，几个时辰下来。 身子骨都跟散了架似的，哎，到底是净白最会调弄人。哎，听说过几天要为宫中的公主和皇子祈福，莫愁好像也生过一个公主，祈福没她的份儿。她呀，是个废黜的贱人，连咱们都不如，还配去祈福？就是。 锦溪，我没事儿。是我。果郡王。我来迟了。你何时回来的？3日前，皇兄召我回京。
此处说话不方便，我们借一步说话。一直未曾能当面谢你，心里过意不去。我只是做了分内的事情，却还帮不上什么，已经感愧。你若再说谢不谢的话，我就更加过意不去了。 我因为不曾主动害人而到此地步，你却因帮我甄家上书，而被赶去圣京。这几个月，到底是我们连累了你？别这么说，我如今回京，皇兄待我依旧如初，我也依旧是果郡王，没有分别。你不必放在心上。我这次去圣京，就像当年去蜀中一样，只是游玩而已，不过是。 借个思过的名头罢了，唬人的。你总是因为我甄家的缘故，才……哎，你要再这么说下去，我便不敢说出我今日的来意了。王爷，请说。两日前我进宫，突然见到了一个人，因此就画了一幅像回来，请娘子点评一下，指教一下笔法。我并不擅长丹青，何来指教王爷笔法吗？ 这是静妃，这是梅姐姐，这是……我初次见到龙月公主，便画了这幅像，略表我做皇叔的心意嘛。才这么些时候，龙月都已经长这么大了，孩子总是长得格外的快。 听闻在过些日子，龙月公主就满周岁了。我想娘子是龙月公主的生母，自然想知道自己孩子的情况。王爷此话，胜过旁人千言万语，在此谢过王爷厚意。我十分喜爱龙月公主，着笔还能画上几笔，以后不若这样，我每隔俩月便画上一幅过来。 请娘子品评，不知娘子意下如何？多谢。啊，前面就是缥缈峰，小王的清凉台就在那儿。每个月我总会有时来日居住在那儿。日后如果娘子有什么事情需要帮助，派人过来通报一声就是。小王一定尽力。能够见到龙月的画像，我已感激不尽，再无所求。 我这么说，也是有事相请娘子相助。龙月公主周岁之时，宫中必有宴请，到时我还想娘子助我一臂之力。身为皇叔，我免不了要送一些衣衫裤袜作为贺礼。可惜郡王府的绣娘们手工并不好，只好劳烦娘子了。 真的吗？我真的可以亲手做给龙月吗？你是他的母亲啊，自然是你做的衣服最贴身，也是最核心的。啊，这张纸上是龙月的身量尺寸。龙月生辰前5日，我会亲自来取，就在此处等候娘子。啊，日子还早。 你慢慢坐也来得及。龙月乖巧可爱，和你亲热得很。可不是，听说龙月刚到这里的时候一直吃不饱奶，静妃为这事还生气发落了乳母。后来虽有了新乳母，可静妃娘娘还是自己天天带着公主吃、带着公主睡，公主能不和静妃亲吗？公主和皇上是最亲的。 皇儿，您看，臣妾虽然抱着他，可他这小眼珠子呀，还一直盯着皇上呢。嗯，是在盯着朕看。孩儿家长得都像极了父母双亲，公主看皇上就是看自己。眉毛和鼻子像朕，
其他的都比朕好看。是啊，龙月公主这嘴巴和下巴长得像极了婉嫔，简直是一模一样。你说像谁？臣妾说公主长得像她额娘。公主的额娘只有一个，再无旁人。皇上息怒，臣妾知错了，臣妾绝不再失言了。恭迎皇后娘娘，恭迎各位小主，都起来吧。是。祈福之事安排得如何？一切均已安排妥当，请娘娘入大殿静香。有劳处持带路。